迈入第七年的芝罗葛郁金季，以自然耕作为初衷，目的是为了要推动饮食健康，并以食物串联起爱护乡土之情，希望守护世代最在地的生活方式还有价值。迈入第七年的芝罗葛郁金季，以自然耕作为初衷，目的为推动饮食健康，并以食物串联起爱护乡土之情，希望守护世代最在地的生活方式和价值。可以看得出来说，他们自己辛苦努力以外，那还 一路把这个经验一直愿意传承给193线上的各个部落，就是除了我们好以外，他希望能够大家一起共好这个精神，我们很感动也很感念。部落文件站带来精彩演出，参加者们将会被异曲同工走秀节目与葛郁金成果发表所惊艳，现场有193线店家以及小农遇见葛郁金时尚摊位，提供游客们以舌尖品味最在地的佳肴跟滋味，并共享盛举第七届的芝罗葛郁金季。记者高双双、郁正采访报道。